按匀速的。好，慢慢的。还没到，快了哈，倒红漏一点行了，可以不要用太大力，应该试一下，可以，应该100个，好，不要太大，好，到红，等一下我看到红色了哈，到红色 ，OK， 好，测试。好，停掉。OK， 测试完毕。